英哥刚刚打电话来说他拿了10几箱榴莲，国西特别的亮，叫我赶紧过去。宝贝，你去不去？去卖榴莲？去的话赶紧呀，一起呀。带你小姐去，要不你？你都摆好了吗？都用好了，等你呢。就这么多呀？对啊，12件啊。给我拿了12件。2个，车里有人订了3个。还没出摊你就卖了？对呀。你牛！我老妹可激动了，看着我们卖榴莲，到拍来拍去。你去外面看啊，外面摆开更好看。好的。上来，快来。饼哥还没打开呢，就有人来了。我快热死了。先啊，撳落先先。124蚊2毫，123啦。呢個5斤5 149蚊半，148，可唔可以啊？就不得了。今天超靚。好。6斤161蚊4，160。邊個講生啊嗱？一撳落去冧啦，係咪？靚仔。幾大個包？分2個盒子，一個盒子不行。哦，包包呢？這配得過。那邊。哇，哇，靚仔。嗱，咁包仲靚啊！哇，買得好的榴蓮。咁細嗰啲包啊，你睇佢細咋，你睇。哇，超級靚啊！今日啲榴蓮。烤魚都賣住。那邊天都黑了，你看到沒有？對呀，下雨都要賣呀。刚出摊才卖了几箱，2天没拿货，这边下雨，今天拿都下雨，今天拿很多对。咋办？我下这么大的雨，看外面还很大的雨，不下雨了，赶紧出去卖，把它卖完。今天就要卖完，不卖完不回家。哎，快6点钟了，赶紧去接孩子。爸爸去卖榴莲了。我要去。你回家好不好？回去找弟弟玩啊，我们去卖榴莲了啊。不想跟我老去玩太调皮了。你不要挨着我的衣服是湿的，知道没有？离我远点。回到家看到我妈在做饭，我妈说菜不够，再煮个牛肉丸汤，再炒个猪肉卷蛋吧。小孩吵闹声好大，可为什么我总觉得那就是他？或许你听过他说话低沉或嘶哑，那是他在倾诉他的牵挂。他也许在最后的地点，在你的身边，在你的梦魇。如果看见他，请别害怕。可不可以让行，在我们对彼此好不好吃啊？好吃。我这好饿，都不想说话了。一边吃着牛肉丸，一边看着学习机，生活美滋滋。酸菜炒这个猪肉卷肠特别的好吃。就算有遗憾，也只能永远的留在昨天，怀念。这样炒的特别好吃，很香啊，可以吃好几碗。哇，有饭吃啊！吃饭吗？谢谢。哇，牛肉丸汤啊！哇，这么丰盛。对。好吃吗？一口一个，还蛮多，好好的。这个汤好鲜甜啊！吃吧，好好卖啊！好。肥呢？啊，今晚开的就很亮哦。粒粒靚啊！哇，开的自信满满的啊！啊，80幾蚊，一人一半。
哇，除有礼物50%啊！啊，50啦。呢個6斤165蚊7，165。開唔開？你拿着手機放好多。哇！哇，這個好大！我手機播啊，看我播啊。那不用。哇！幾多你睇嘅6斤2，165啦。嗰度又唔係汽車，加上冇用嘅。哇！牛逼！好靚喎！仲有榴蓮糖喎，唔係榴蓮糖嚟喎，都唔細個喎。仲要攞多個皮包肉厚，而且都是干包的，很好吃啊，干包榴蓮，而且都是今天能吃的。我老妹仔幫我拍直播。榴蓮嘛，干榴蓮。哇！靚仔。走出世界后仍然选择留下记住中温柔的还剩6个，现在天黑了，要不是下雨的话，可能早就卖完了。從來冇買過咁薄個皮，買都係嗰啲厚厚嘅皮啊。可以。落叶面倔强，小孩常能生好大，可为什么我总觉得那就是他？或许你听过他说话低沉或嘶哑，那是他在倾诉他的178，看看多少錢？算一算。正啊，有沒有50%呢？好厚啊50%幾？哥哥，能不能吃个榴莲？賣掉就賣掉，不要拿回去吃。吃了它，老闆娘都開口了，吃。哇，天啊，牛逼！來了，靚仔，嗱，太激動了。哇，靚仔，又是一個爆紋榴蓮。今天晚上每個都是爆紋榴蓮。哇，成斤重啊！靚啊！我們今天拉了一車100個。163 86蚊，50%有了啊！又是一個50%收益。你吃完嘛？我完啦，可以食啦。呢個自己食。哇！一口下去，软软糯糯，好吃吗？是干包。绝对要理智之牙牙齿留下风景走得慢哇，好好食哦，秋姐，我也吃了，好好吃，買了一個晚上了，終於吃到榴蓮。好香，今晚的榴蓮全部賣空空，一個都不剩。一個自己吃了嘛。給婆婆一個。老媽好吃嗎？我跟你說，大事情，偷偷背着你。